一个平行四边形，你想让它变成菱形的话，可以让邻边相等，邻边相等的平行四边形是菱形，或者对角线垂直，对角线垂直的平行四边形也是菱形。可是如果一个任意的四边形，你想让它直接变成菱形，那该怎么办？对了，你可以让四条边都相等，四条边相等的四边形显然是菱形，因为对边相等就有平行四边形了，邻边又相等，这不就是菱形了吗？大部分情况下，证明菱形都得先证平行四边形，然后再添加一个条件，有的时候也可以直接证明四条边相等。比如这个题，这是个躺着的等腰三角形 ABC，AB 等于 BC， 取三条边的终点 EFD， 连接 FE 和 ED， 那这两条线就都是中位线。那你说这个四边形是神马图形？你看 EF 是中位线，就等于 BC 的一半，那这三条线段相等， ED 也是中位线，等于 AB 的一半，那这三条线段也相等，又因为 BA 等于 BC， 那这些线段就都相等了，这个四边形刚好四条边都相等，就是个菱形了。其实这个题也可以根据一组对边平行且相等， FE 平行等于 BD， 先判定这个四边形是个平行四边形，再用邻边相等判定菱形。所以要证菱形，你要么先证平行四边形，再添加邻边相等或者对角线垂直，要么直接证四条边都相等。好了，为师这就讲完了，徒儿们速速刷题去吧。